那等一下万一如果看到气球，哎，气球那个妈咪真的鞭子划过他的旁边，不行，真的太危险，而且我的鞭子上面有行走的灰尘，他会直接划到你的手，所以不是直接双手握上，不是没有握气球的宽度，对对对。横握，对，来加油哦！正对面的用手直接拿哈，哦，这样真的可以吗？好，我们让大家一起来参与，好了，请大家待会帮他数，一、二、三，我们就来直接来让大家看这个更危险的这一幕，大哥 OK 吗 ？OK， 好，那请你稍微头稍微低低的，好，头稍微低低的，对，这样避免说等一下真的直接切到。